国立台湾交响乐团慈义爱心管弦乐团在花莲县立文化中心演艺厅演出的《送爱到花莲》公益慈善音乐会，除了捐赠0403花莲赈灾专户善款232万元之外，现场还特别捐助花莲县6所社福教养机构关怀基金，以及600份精美礼物给小天使和家人们，合计善款捐赠超过新台币300万元。与国立台湾交响乐团慈义爱心管弦乐团，并且在花莲县文化局演艺厅演出《送爱到花莲》公益慈善音乐会。这场深情优美《送爱到花莲》公益慈善音乐会，彰显台中花莲携手走过赈灾伤痛的坚毅与勇敢。一些伙伴共同聚焦在花莲的身上。我们慈义爱心会以及我们慈义弦乐团已经在地方奉献了大概30几年。这次呢，花莲需要我们，我们当然就站出来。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从5月份开始就开始跟亲朋好友募款，我们总共募了300多万。这次呢，我们在花莲地区，我们总共捐赠了23所的国中，以及6所的弱势团体。23所国中，我们捐赠了160万，6个团体，我们捐赠了72万，以及包含今天的物资，我们总共有600份在现场。另外130份，我们已经昨天送往了我们的社会局，他们的食物银行，总共730份，每一份呢都价值1200块的价值。所以整个过程里面，我们相当的用心，希望说花莲这一次受到那么大的一个灾害，所有的不管东边、北边进来的都没办法进到花莲，相对的对花莲的灾民来讲也是相当的辛苦。那么我们希望用抛砖引玉的方式，来让花莲过得更好。以音乐传爱的公益慈善看似相当的不简单，但是翻山越岭的真挚情谊却是意义非凡。这场温馨优雅的送爱到花莲公益慈善音乐会，不仅代表着台中爱花莲的横越护国神山的英勇行动，同时也起祝花莲平平安安、好运连连的正向意义，让现场超过800位的贵宾们在乐声嘹亮当中体会最甜蜜的感动。记者钟义华报道。